啊，搞什么要求？93年这个工作表名称呢，请你把它点两下，改成开奖号码啊，他叫你改成开奖号码。哦，改成开奖号码，改好以后呢就可以了。哦，改好以后就可以了。哦，第一个我们按 Ctrl A 啊，把所有储存格嘞都把它全集起来啊，请你要点这个 Ctrl A，把所有储存格全集起来以后，然后再去选格式储存格，对齐方式标签点一下以后嘞，合并储存格，请你把它打空格，哦，让它变成空白的，不要合并储存格啊，不要合并储存格，不要合并储存格以后嘞，再去选择资料。排序啊，我们要把开奖号码里面的兑奖日期排在一起。所以这时候来点这边哈，主要键要选有标题列，然后呢，我们以开奖号码啊递增排序啊，开奖号码递增排序，然后确定，它会自动帮你排。排完以后嘞，请你要注意到的是，它不要开奖日期，所以请你把开奖日期从32到61。的列框起来啊，32到61的列框起来以后，选怎么样？编辑的删除啊，把这个列删掉啊，把列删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嗯，